们今天啊，本来有点担心那个这么大的强烈台风要侵袭台湾，而且还可能是穿心台啊。结果呢，没想到这个台风临时又转弯了。然后在那个网络上就有人传来了一张图片，说今年台湾啊真的是很幸运。啊，他那张图就是这样子，一共列了十个台风，就是今年的哈，五个是从台湾北部过去的，有五个是从台湾南部，没有一个登陆台湾。啊，这个。从这一点来讲，至少今年是天佑台湾。那为什么会这样的呢？就有一个理由了，就是今年那个太平洋高压比较弱，啊，比较弱啊，所以呢，有很多台风，不止这个，就是还没有接近台湾就已经往北了，往北。那今天这次的这个。也是这样，因此相对的，台湾算是幸运的，相对的最不幸的就是日本。那现在这个台风啊，大概礼拜六礼拜天就到日本。今年日本已经有10个台风登陆，那台湾刚好有10个台风，这个过门不入，擦身而过。啊，那现在这个是第11个，好像也是，可能是第11个会登陆日本的台风的，啊，所以今天连雨都并不大，所以我们本来说，如果台风来，今天晚上还能上课吗？哈，结果天佑孟子。好，那我们回到我们的。孟子的修养论啊，那这个修养论当然是扣紧到人生最重要的一个课题，就是人为什么会受伤，人为什么会迷失了自我啊。这个我在路上的时候，那因为那个手机上的那个在大陆的一个微信的群组啊，有一个人数好多的群组啊，是叫做大学生命教育论坛啊，那都是在台湾跟大陆在大学担任这个生命教育课程的老师们组成的啊。那以后谈的最多的就是死亡的问题，那也包括临终关怀啊，也包括那种丧葬的啊。那最近看到一遍就是说我的死亡到底由谁做主，这个副标题就是临终关怀的道德争议啊。当事人又快死了，那之前有人讨论到那个安乐死的问题啊，这个好，当事人已经签了字了，说我放弃急救，但是呢，其实在台湾就这样了，这个医生啊，他没有办法根据当事人生前签过字的那个选择。只要他的家人说不可以，医生就不敢做，不敢拔掉那些维生系统，啊，那其实到最后都是那个未死的家人在一边啊做主，而当事人做不了主。那这个前一阵子，这个
这个闹得很大的一个风波，就是琼瑶啊跟李信涛啊的这个事情。所以呢，我的死亡到底谁做主啊？那么这个在义理上啊，理论上都应该是由每一个人自己做主的啊。那结果他们都是不能如愿啊。那这里头牵涉到就是当事人的怕死不怕死的问题，更牵涉到啊，你怕不怕死是一回事，旁边的人啊，不管你怕不怕死，对于你的死啊，他们都有很大的压力啊。所以死亡对于当事人有很大的压力，对旁边人也有很大的压力。好像你的死，你如何死，是我的某种责任啊。所以如果我同意你安乐死，我同意你拔管，好像我有很大的罪过，我怎么没有尽其所能挽救你的生命啊？那尽管那个所谓的挽救生命，其实只是增加痛苦啊。所以这边的话，生命教育里头啊，很麻烦的一个区块，一个课题啊。原来啊，就是这个人生的问题啊，人生问题的一个最核心、最重大的课题是死的问题啊。那我在路上就想说，人为什么怕死？这个所有的生物、动物，其实只有人是真正怕死。也就是说，死亡只有对人来讲是真正成为问题，对于其他的生物、其他的动物来讲都不成为问题，他们都很自然啊。其实人生有死亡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有死亡啊，第一，这个世界才会有新陈代谢、生生不息。如果都没有死亡啊，这个世界就是到后来就是老，这个僵化老朽，只会让人厌烦的啊！天天看这个人，看了100年还在这个人，怎么都是那种陈旧的啊？他就没有更新呢，就没有进化啊！所以大自然的设计，有生就有死，其实很重要。它就整个大自然来讲，它是一个更新的啊，成长的这个进化的一个程序啊，一个非常好的设计啊。但是在这边所有的生物都服从大自然的一个设计，只有人出了问题。那请问是什么原因人成为这个特殊的例外啊，对死亡成为一个严重的课题啊？那这边啊，其实就牵涉到那个有限跟无限的问题啊。那么在动物啊，在人以外的生物，那所有的生物个体，它是很单纯，它是只有有限这一项。那至于无限性，并不存在人以外的所有生物、动物、个体的身上。那存在在哪里呢？存在于整个大自然。整个大自然是无限的、无穷的，啊。长久以来啊，人们已经好像认定宇宙是有边界的。爱因斯坦还尝试测量这个宇宙有多大啊，这个边界到哪里？但是最近呢，又有科学家说宇宙是没有边界的，没有边界的。宇宙的
大自然的存在，说大自然都不够了，说宇宙比较好。说宇宙啊是一个，就是宇宙就是宇宙的最大奥秘，啊，宇宙本身就是个奥秘，啊，奥秘就是不可解，不可解就是因为它远远超过理解的范围，因为它是无限，因为它是无限。那如果不说这个无限不存在于每一个生命体、生命个体，而存在于整体，整体叫宇宙。那如果这个整体呢，也可以呢用一个符号来代来表示，就是上帝。啊，无限性仅在上帝那里。啊，那这个生命个体，每一个生命个体，人以外啊，都不存在。啊，所以呢，这个无限性不会对这个纯粹的有限性的生命个体构成干扰。就一个例外，就是人。人是唯一这个宇宙中啊，同时具有有限性又具有无限性。上帝纯然的无限性，上帝以外的万物，人以外，是纯然的有限性，所以断很简很单纯。那就有人兼有有限性跟无限性。我以前写过一个试纸啊，那个可能很多新的学员没有看过，我们可以再写一遍啊。这个试纸不是我发明的，是台湾一位很有意思的哲学家啊，叫做史作琛。啊，我年轻的时候啊，听他一次演讲，他列出这个试纸，这个是很有意思啊。他说，这个天是 A1 加 A2 加 A3 加 AN， 啊，这个都是属于有限的，啊。还有 B1 加等于 C1 加等于等等，最后再加一个无限大，啊，所以天呢，这个是属于每一个生命体、每一个存在物，存在物的结构，存在物 A， 它里内涵的结构有一项到了 N， 但是总是有限的，啊。但是天呢，包含了所有的万物，所以就量来讲呢，天也是个无限量，另外加了一个无限性。啊，至于物呢，比如物 A， 物 A 就是什么？就是 A1 加 A2 加 A3 加 AN， 就是物，物就是纯粹有限性。啊，这个有限性呢，主要是在有限量上面来看，从量上来说，它们是有限。那天呢，量上也是无限，性上也是无限，无限性加无限量。那至于人呢，是 A1 加的人 A 的话啊，加 A2 加 A3 加 AN。加无限大，啊，那人呢，在量上面是有限的，因为他是 A 就不是 B 啊，人 A 嘛。但是宇宙或者说上帝，它不是只有物 A， 还有物 B、物 C， 然后无限，啊，所以就量来讲。也是无限，就性来讲也是无限，所以说天、上帝、宇宙，纯粹的无限性，分化为万物里头的任何一物，任何一个生命体都是纯粹的有限性。哎，只有人例外，人在量上是有限的，但在性上是无限性。啊，也就是说这个部分啊，跟上帝一样，
好，你怎么会人特别有了这个东西呢？用圣经创世纪来讲，就是因为上帝在创造万物的时候，在第六天要创造人的时候，给了人一个特殊的礼物，就是按照他自己的形象来造的人。但是上帝其实没有形象，所谓上帝的形象就是的神性，神性就是自由意志，就是无限性啊。所以给了人神性，人就具有了无限性。无限性的具体表现就是自由，所以我们说自由就是人性啊最核心的第一本质。第一本质就是自由，就是自由意志啊。那这样一个自由意志啊，这个就是彰显了人的无限性。因此呢，就人啊，无限跟有限会构成矛盾。所以这个事实呢，要用个括弧啊，把它们隔开。隔开就是有限还给有限，无限还给无限。如果把它用当一个数学式子来看的时候，就是说里面的有限的可以加加减减，加减乘除。啊，他们有他们的游戏规则啊，而这个无限它不能够亲近这个括弧里边，因为一亲进来啊，就天下大乱。什么东西加了无限大都是无限大，无限大减了什么东西都剩下还是无限大啊。那这个。什么样的东西用无限大去除，通通都接近于零。但什么东西成了无限大，都不是无限大。但是呢，什么样的数字用无限大去除它，都是接近零。所以那个运算就不能进行啊，因为这个无限大进来又干扰了这个运算。所以同样的，人的无限性，人的无限性就是人的心啊。人的心啊，如果漏进人的身，有限性就是人的身，但是其实是有限量。它一插下进来呢，就会干扰了我们本来很稳定的、有秩序的我们的生理的各个系统、各个器官。他们的生理的运作啊，他们的新陈代谢，他们的运作的秩序与节奏，心一漏进来就扰乱，天下大乱啊。那天下大乱，我们可以这样说，什么东西就跟无限性啊，跟我们的心牵连起来。第一种就是它都会变成无限大，也就是说啊，我们所有的情绪、肉身的生活经验呢，只要跟心扯上关系，我们都要求它是自由，要求它是无限啊。所以我们就对于它的有限呢，我们感到紧张，不是应该无限的吗？啊，那怎么会死呢？死就是有限呢。无限就是不死啊。所以所有的人呢，那个心一漏进我们的情绪，一个对情绪会死紧张，一个都渴望要求不死，而那个不死呢，就是直接要求情绪不死。从这个亲手完全不死药到这个埃及人要把那个死掉的身体还不做木乃伊，其实盼望那个灵重新再回来，等待复活的时机。不然等到灵回来，那个身体朽坏了，活不成了，所以要保留它。乃至于很多的原始民族的这些神话，就是复活的神话，重生的神话，都表示了人有这个永恒不朽啊，
不死的这个愿望。这个愿望其实属于人的心，可这个心呢，肉性上有时候强求，人的身体也是不限，那这个就是形成根本的矛盾啊。那这个人这个追求长生不老啊，很有意思啊。中国的道教的主题就是求长生不老啊。2000年来啊，没有一个求长生不老的人真正长生不老，到现在道教还在啊做内丹外丹的修炼，从来没有一个人真的长生不老，我还不死心的。革命尚未成功。其实这秘籍可以有个转化。其实道教并不是真的那个要实现情绪的长生不老，而是就算情绪不断都会死的，我们还是不死心要修炼这个长生不老，这是一种精神，这是一种精神，跟那个学习服尸那个精神一样啊。上帝叫他把石头搬到山顶，搬到山顶，上帝就脚尖轻一跳又滚下去再去搬，他知道他永远争不过上帝，但是他也永远不服输。我知道我弄上去就会停下来，我还要啊。这边也就很吊诡的显示一种永恒绝对自由啊。这是一种悲剧精神呢，还是一种透脱的精神？连上帝都放在眼里，我不怕你，虽然你是有绝对的威权，我都藐视你啊！睡上帝者藐视，不只是睡大人者藐视啊！那这也是一种啊精神上面的找寻求自我实现的一种很奇怪的方式啊！所以呢，怎么样啊？让人在这样的一个刑具有限的这个威胁之下，依然能够呢保存他的无限性，就成为啊所有人没有办法逃避的人生课题啊。于是有各种的哲学、各种的宗教、各种的这个解决的方案啊。总的来说，都是如何在面对有限性，就是形虚肉身的这样的一种威胁啊，让它不构成啊对于无限性的限制啊。阳入阴中，这个不要被阴所限，无限性进入到有限性中，不要被有限性所限，而是呢想办法转化有限性为无限性，阳入阴中如何化阴为阳。那在这两者的关系中，毕竟由无限性做主，由无限性主导人生，而不是被有限性主导。那被有限性主导，就有限成为最高的原则，那就死定。要以无限性来主导，无限性是最高的原则，那他的人生就能实现他的无限自由不朽啊永恒的本性本愿啊。那就是每一个人啊无可逃避的课题啊。那这样的一个课题叫了生死啊，佛家的了生死，了生死就解决了生跟死，就是无限跟有限的矛盾这个课题啊，就是两个课题做完了啊，这个解决了这个每一个人都逃避不了的课题啊。如果你没有解决，面临大限的时候，你就会恐惧啊，你就想要逃避啊，你要想要遮掩，那世上那个都不是
有用的办法。啊，那这个叫做不能到了临时了，在面对这个问题，要趁早趁早就面对，做好了这个功夫，做好了准备了，那死亡随时的来都没有关系。啊，原来死亡根本就是生命的一个部分。啊，也就是黑暗是光明的一个部分，这个邪恶是正义的一个部分。好，那这个部分对于正面的啊光明啊正义啊生来讲，它具有什么样的一个意义呢？原来它就来考验你啊，它的存在并没有意义，它被消化，它被超越，它被解决，它是反而有意义。也就是说，你如果通过死亡有限的考验，你的无限性的实现才算数，才是真的啊！否则，那个是，这个只是一个空洞的概念，它并没有实现，那就不算数啊。那么这个是我们今天我们有的感触了哈。那这个感触呢，啊，我们就从这个关键就是这个无限性，就是心，心有没有在这个心跟身、无限跟有限的错综关系中，有没有毕竟做主？如果有它主导，问题就解决了；如果它主导不了，反而让这个有限性主导了。那你这个人生就落空啊！那为什么你不能主导？因为心丢掉，心不能发挥它主导的功能啊！这个茅塞其心，这个是这个心有放失啊，于是产生人生的矛盾、人生的恐惧、人生的忧虑啊。啊，矛盾就是惑，恐惧就是惧，忧虑就是忧，就是忧惑惧，啊，那解决了以后呢，你就才能够成为仁者不忧，智者不惑，勇者不惧，啊，那好，那怎么样解决？就是这个心在那个人生的成长过程中，一定先丢掉。为什么？因为它无生无休，这个东西呢很清楚。所以因而第一步他被他遮蔽，这个在主导，慢慢的这个矛盾形成人的反省，促使人去反省啊。那问题的解决就是要把这个丢掉的心找回来啊，找回来以后呢，他真的能够呢充分发挥他的主导的能力，让这两者不再矛盾。好，我们的修养论呢就从这边讲起啊。那讲到前面我们上个礼拜谈的就是人真的找回这个心啊，对于这一个的本质无限性的由衷的体验跟肯定称为自信。自信就是自我肯定，就自我肯定它基本上是自由的，它基本上是个无限性啊。那这个叫做无条件的自信，因为所有条件都是限制。无条件的自信就是没有任何的限制，那才是真正的自由，绝对的自由啊。那么有了这个自信以后呢，人就有那种气魄啊，就能够成为豪杰之士啊。那没有任何条件，甚至不用处在一个清贫的安和乐利的社会，不必有代表这个安和乐利社会的领袖叫做文王啊，不需要啊。就是在大乱世也一样，虽无文王犹幸啊。好，那这样的一种自信啊，
的建立了他的首先第一步，就是我们要，就算我们还没有做到，我们的理念上啊，要肯定有这个东西，做不做得到，是慢慢修养的问题。可是先树立一个方向啊，所以叫事上志。做一个人，第一步就是要立定人生的终极永恒的方向，这个方向就指向于恢复我们的心灵无限性的主导功能。然后朝这个方向慢慢做嘛，常常有时候一下就不见了。我们的心啊，这日月之烟，一回有，一回没有，就像段誉的《一阳指》啊，有时候一指哦，威力无穷；有时候指来指都没有力气了。啊，这个是孟子说的，那个朝则存，舍则亡，出入无时，莫知其相，其心就未泯。人的心啊，就是在这个修养过程中，一回觉了他就在，一回不觉他就不在，一回在一回不在，就是情人们的心情，情是多云偶阵雨，一回好相爱，一回又觉得是个陌生人，一回觉得可以信靠你，一回又觉得很可怀疑，你这个人不可信的啊。那其实是所有人际关系中都有这些起起伏伏，只是情人之间呢，尤其啊敏锐，那个发生的那个浮浮沉沉的反复啊，那个频率更高的，就像交流电，方向不断的改变，都叫交流电，对不对？一刹那已经互相流转了100万次。就是人心在修养过程中难免如此，可是不管怎么样，就算我们现在在一个矛盾中，我们的心都要跳到旁边来说没关系，那是个暂时的假象啊，这个终极这个心还是可以被我们实践的修养去肯定。好，那这样的一个功夫修养的总方向提出来以后啊，我们呢上个礼拜谈到第十一章的事上是，今天我们就来看第十二章啊。十二章说，孟子曰：“人不可以无耻，无耻之耻，无耻矣。”这个文句好像很别扭，而且呢，这一章里一共出现1、2、3、4个耻字，它有歧义啊，这个意思并不一致。这个是中国方块字的一个特征，就是一字多义，一词多义，或者一个字包含不止一个，好几个词啊，那就是有歧义啊。可是这样的一个歧义呢，一方面造成方块字的趣味，一方面呢凸显了这个中国文化思维中它的那种两可辩证的特质。两可就是或一或二或合和或分，是两可的啊，那中间就会有忽合忽分忽左忽右的那种辩证循环啊，那这也可以显出一种语言的趣味。这个语言的趣味下呢，这个生命也变得这个不可捉摸啊，感情也不可捉摸，对，这样的一种变动，也构成了
人生的多彩多姿，构成人生的奥秘啊，下一刹那会怎样，这个永远都是悬疑啊，所以没有办法由一个理论给他呢这个完全的固定住啊，所以完全没有宿命论的问题啊，这个下一刹那什么事情都可能发生，下刹那会怎样，就是永恒的悬疑跟奥秘啊，那因此每一个下一个刹那变成现在当下，它的呈现都是无理可说的偶然啊，偶然就是人生啊最重要的元素啊，它每个眼前当下它就是这样发生，为什么没有为什么，没有为什么。昨天在一个场合啊，跟一些学科学的人啊谈这个道啊，有些学科学人啊这个说的眉飞色舞振振有词，用他的科学来理解这个我们的古书中讲的道啊，这个易经其实有两个系统，一个就是你把阴跟阳看的是平等的二气互动，它有它的辩证的含义，可是这个辩证是个机械的辩证，于是就会形成一个相术派的易学。这个过去的相术派呢，这个只是略示其意，现在的科学相术派会把这个略示其意的二气互动说得啊活灵活现，煞有介事，非常复杂，构成一个庞大系统，也谈到那个学啊，这个是二者同出而异，名同谓之学。那我看到这些科学家说的眉飞色舞，非常有自信，我就一句话都不能说。人家那么自信，有什么好说的？啊！但是我就想起啊，《庄子》里头啊，瞿雀子问苍梧子，说：“你知道宇宙人生的真理吗？”苍梧子说：“我还知道。”说：“你什么意思？你意思是说有宇宙人生的真理，只是你不知道，是吗？”说：“我怎么知道？”你什么意思啊？你意思是说根本没有宇宙人战争你这回事吗？他说：“我怎么知道？”然后他马上跟徐学子解释说：“为什么这样回答你？因为语言、概念、理论、系统完全不能解决这个问题。你问我知不知道？那如果我说知道，你应知说知道了，其实是不知道。”说我知道，我如果说我知道，我也许表示我真的知道，也许刚好相反表示我不知道。如果说我怎么知道，也许他我是真的不知道，但是呢很可能这才是真的知道，也就是说真的知道的人都会说不知道，凡说知道的人呢、啊、会有问题。好，所以我们讲的生命哲学的课永远讲完以后都说以上所说仅供参考，因为理论能证明什么呢？就生命哲学的正规的那种啊言说表达来说，永远都只能是指点。这个指点是看看能不能碰到你的心眼里，怦然心动啊，自然有感。好，那我的话，我说的话就算是有意义。如果说翻译来是，那就算我说的话没有意义，没有意义就是说等于没说。所以以上所说仅供参考，其实我什么也没说啊。如果你懂了，是你有智慧，不关我事；如果不懂了，跟我没关系。
又要抽我下水的，我是随便说说在边混个饭吃，赚点重点费，这边又有多少学问，所有学问都不在我这里，在宇宙之间，看谁接得上，能接的都是每个人自己接啊，你靠我去接，我顶多只能借给我自己，我有什么办法借给你？所以答案在你自己身上，又不在我身上。所以当一个人哦很有自信的时候，我知道他有问题，但是我也不能说什么。爸爸妈妈才死没多久，你就食福道，衣福解，与汝性安乎？假如说安，那孔子有什么话说？安则汝为之，那你做。我没有要跟你说什么，对不对？啊，所以越是啊，说的活灵活现，越是说的振振有词的，其实越是有问题。那是什么？误用有限的系统来解决人的无限的课题，却不晓得有限要还原有限，它顶多只有指点的功能，它不能依靠，它只能够呢，这个看看有什么样的偶然机缘碰触到心，让心自觉，让心自己觉，对不对？啊，那这样的话呢，也许，哎，这个你说的那个语言也可以明道，就是不是用语言本身明道，啊，依然是人的心先知觉后知，它只是偶然借用这些语言作为一种指点的机缘而已，它只是个机缘嘛，啊，好，所以在这里呢，这个中文啊，因此就有，那为什么需要有歧义？为什么两可？就因为它本身不能够证明代表什么，所以有时候他故意啊，说了一些很难解的话，啊。这个人不可以无耻，无耻之耻，无耻什么意思啊？他故意让他的表意晦涩不明。如果那个说的非常的很清楚的时候呢，人很可能误会，以为哦原来这样。我上去北京的时候啊，有一位女士请我吃饭，她也邀我去北京上过课，他很好像很福音我讲的道理啊，这个把我两本书哈，把丢掉的先找回来，因为爱说我存在，一篇篇给他用这个简体字重新啊输入，用每天。在他那个微信朋友圈里头发一个，每天发一个，两个月就发完一本书，四个月就发完两本书，他最近发我第三本书，就是庄子与你，已经发了三十几篇了。我说哎，我这本书还没出版呢，你哪去找到我的文字资料？他说网上都有啊，网上都有啊，那个在中华副刊两个礼拜发表一篇，现在报纸通通都有那个网路版啊，他就去找啊，他说网上有很多东西啊，他觉得我东西很好，但是呢就是有时候太深了，说你能不能啊，我很想把你推广，你现在年轻人都不耐烦，你们能够用非常浅白的文字，我说第一，我的文字还不够浅白嘛，第二，这个不是文字浅不浅白的问题，而是对于这个概念啊，它陌生不陌生的问题。我要讲的这样一个道理，它根本陌生，我无论用什么文字，它都是觉得很晦涩，啊，所以我能怎么浅白？我已经够浅白了。还有第三，我说浅白是个毒药，
因为看起来，哎，你多懂了，家里人啊。所以很多谈那个爱情，就是爱就是怎样怎样，你就按照这个做啊，爱就是两个人共同跟牙说，爱就是如何如何，爱就是如何如何，通通可以照做，你以为这就是爱了吗？以为这个就是爱，这是个毒药，那你反而离爱更远，离道更远。所以呢，那个能够指点道的语言啊，它总是有某种暧昧性，让你不敢说我不懂。一念以后说哦我懂，那反而不是。如果说什么都念不懂，还比较好呢，因为至少没有误解，不懂就说不懂了。这样念着念着说你好像有一点懂哎，这才是真。一开始说哦我懂都是假的。所以这种传达道的语言，常常有那种歧义、两可、模棱啊，模棱、暧昧，都有暧昧相，不清楚的啊，不清楚，至少提醒你不要以为自己懂。那也可以说明为什么我们的古书啊，其实应该是这样，经典的书，如果是资讯的书，是那就是另当别论。所有这个生命啊，提到生命之道的那些书，为什么都不标点？就是要你去揣摩，应该在哪里断句。你现在一揣摩，也就是说你真的懂，你才能够明白断句。如果你断不了，就表示你不懂。这个都是在提醒人：知之为知之，不知为不知。不要冒充知，啊，所以不能写得太浅白、太明确，让你误以为你懂。道不是那么容易懂，道根本不是用大脑懂。啊，好，所以他才会。这个一句话有四个尺，到底什么意思啊？原来第一个尺是指的那个心啊，人不能够没有尺心。尺心是什么意思？就是心里头要有那个无限性的标准。就有那个天理的标准啊，你心要长存一个道。好，有了这个标准以后呢，就会比对我们的言行。如果不符合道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有一种羞愧感。所以会有羞愧感，因为有羞愧的标准在我心里，是不是啊？啊，无耻之耻，这两个耻的意思不一样啊。这个首先我们要说这个之啊，这个之其实是一个语气词、语助词啊，在古书常常写成是，或者写成时，也可以写成这个时，这两个字是通的。那有时候同音写成知啊，所以呢无耻之耻也可以改写成无耻事耻。那其实呢最不容易误解的是写成无耻实耻啊，这个实就实实在在的真的了啊。那就是说这个其实是一个倒装句，它的原句的句型啊，是无耻，这是动词，这是它的受词啊。那为了强调那个受词，把它提前，然后呢，表示它是一个受词的提前，这边加个语气。就是知啊，
那这个现代的成语啊，留下来就是为君马首是瞻，就是为瞻君之马首嘛。啊，前面也常常加个为了哈，为吾耻，是耻了哈。这个或者为你是问，就为问你，如果这个事情出了差错了，我不过问别人，我就问你，你要负责。啊，好，那这边呢，这个就以无耻为耻了啊。那第一个无耻是耻心，以没有羞耻心为耻啊。好，于是这个人的羞耻有两种，一种是做了羞耻的事，这是个小的羞耻，更严重的羞耻是你根本没有羞耻心。因为如果有羞耻心，你做了羞耻的事情以后呢，马上那个内心的标准就会浮现，马上呢就会让人察觉你做的事情不对，你就会及时改过。所以呢，发生了可羞耻的事，做了可羞耻的事是小事，没有关系。如果做了以后呢，你立刻就觉得羞耻，就表示你的标准在，你的良心还在哪里。最严重的羞耻就是做了羞耻的事情一点不觉得。好，这个初转会发生了东厂事件，结果他们的那个调查报告只有一页半，而且全部人都没有任何的处分。为什么没处分呢？他都辞职了。另外一个戒掉了，他会戒了，所以不用处分了。这个更严重，明明这么严重的事情，他内心无感。当然了，是真的无感，然后也不知道，也许有感，但是不敢承认他的感，只好这么硬凹，然后就假借很多的名义理由，比如说满手血腥的政党竟然还敢这样追问，就转移焦点。就算国民党过去的确蛮受血腥，已经不是现在的那个国民党，已经是另外一回事了。那如果要追溯你祖先犯了任何的错事情，子子孙孙永远要负责，那谁不是蛮受血腥？谁的祖先不多少都有做过一些这个不对的事？能这样算吗？那这样的话，澳洲人就完了啊！因为澳洲人都是当年的罪犯，啊，著名的海盗的后裔。那现在澳洲人都不能做人嘛，不行，不可以这样，对不对啊？那就是说，更严重的羞耻是你完全没有羞耻心。所以叫，如果你以没有羞耻心为人生最严重的耻辱，这样的话呢，就无耻矣。最后这个无耻是又是指羞耻之事，你就不会做任何这个可羞耻的事，因为你心里有个标准在那个地方，举头三尺有神明啊。啊，骗得了别人，骗不了自己啊。好，于是这样的一个心被称为什么呢？就是价值的内在根源。啊，那这个根源，我们说清楚。是一个内在的根源。那相对的，当
也有价值的外在根源。外在的根源，比如说上帝。那你做的事情是不是对的还是错的，由外在的根源来决定，那就是最后审判，由上帝审判。如果内在的根源就由自己来，这个时候是不宜说审判的，由自己来验证。自己怎么验证呢？就用你的良心。那个良心就是有羞耻感的心。啊，有羞耻感的心。当然，孟子啊，就举出了所谓的四端。羞耻是其一了啊，包括有恻隐，啊，耻啊，是非，啊，羞耻。啊，仁义礼智嘛，恻隐之心，仁之端，这个是非之心是智之端啊，羞耻之心是义之端啊，是非之心是智之端啊，这个慈让之心是礼之端啊，那这个可以分而言之，可以有四种标准，以一来替代别的，那就可以说它是羞耻啊，羞耻之心啊。所以这边的那个耻呢，就有两义啊，有指羞耻之心是那个判断这个对错的标准，一个是指的羞耻之事啊，这两者。好，我们刚才提到标准有外有内。因此构成了不同的文化。中国文化是由内在根源来验证这个价值，那西方的文化呢是由外在根源来验证。啊，那关于这点区别呢，我们先休息一下，等会再跟各位做点补充。啊。